如果只看背面，你绝对猜不到这是一台什么手机。收到客户寄过来的一台奇怪的手机，翻过来一看，原来是台苹果8P，只不过这台8P 有点特殊，背着个小书包还挺重的。我们拆开看看这书包里面到底装了啥，直接大力出奇迹！好家伙，居然是块电池，从机身里面用根线连出来的。打开机身一看，里面居然是空的。我们再来看看这块电池啊，上面呢也没有标注之类的，像是个私人定制的产品。体积确实比原装电池更大了，但你套在后面，无线充电功能岂不是报废了？两面都是用双面胶粘的，你别说，还真挺结实。保护板接的这么随意，真不怕它炸吗？手工梗看了都得摇头。这位粉丝说，刚开始用着续航还行，用了大概半年之后，续航越来越差。现在的续航呢，和以前没改装的时候差不多，一天得充2、3次电。也是刚好刷到我的视频，就迫不及待的把手机寄过来，给它安装一块10000毫安的3电电池，也就是我右手的这一块。那这个续航究竟有多猛？视频的最后，我们来做个测试，一定要看完。我们的电池采用的是巨信电芯，像大家熟知的品胜啊、飞毛腿的部分货源就是巨信提供的，大厂品质更有保证。这块电池呢，理论上用个4、5年，电池健康才会掉到90%以下。拧上所有的螺丝，贴好散热片，这样改完之后散热效果更好。对比一下，可以看到中框的厚度要薄很多。套上中框，剩下的就是一系列的收尾工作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续航。现在是下午2点钟，我们把电充到100%，亮度和声音调到50%左右。打开王者，高特效高帧率，看看1个小时之后还剩多少电量。现在是下午3点钟，经过1个小时的游戏，现在还剩97%的电量。打完这把王者，然后再测试1个小时的看视频。我们把音量和亮度拉到最大。好，可以看到啊，现在又过了1个小时，电量还有96%。黄四郎今天死了3条狗，我知道，狗命抵不了你的命。这续航，你们就说顶不顶吧？